当当，你们期待已久的小冰箱终于来啦！放在我们的小宿舍里真的太合适了。这款迷你小冰箱还配上了2个插头，一个是家用的220伏，一个是车载12伏插头，自驾游也可以带上哦。平时我会放一些护肤品、面膜、饮料、水果、酸奶、巧克力等等，按一下面板就可以随意调节自己喜欢的温度。哇哦，它不仅可以制冷，原来还可以制热，冬天暖个热牛奶不错哦。像我这种睡觉怕吵的人就更要入手它了，因为它声音低至40分贝，可以说开启了静音模式。赶紧给你的朋友入手一台吧。